哦，是啊，这导函数哦。没听到。函数的导函数哦。哦。刘贵啊。所以你看无，这个我若是共款搁一个函，我若是共款一个函数哦，哦，伊加一个形容词，导函数，意思就是讲啥物？由一个函数推导出来的一个新的函数，哦，由一个函数，会当讲生出来，为这个函数搁生出来另外一个函数。啊是按它生出来，啊有去做一个动作嘛？哦，啊做啥物动作呢？做啥物动作？啊，你会当啥物话？这个生出来这个动作啊，会当一直做，你会当做一遍，会当做两遍，会当做三遍来做。哦，啊，咱先看做一遍的经验，所以啊，这一阶导函数，哦，这一阶导函数，啊，当然你会当甲一阶这两个省略，简单讲导函数，简单讲导函数就是你讲一阶导函数，啊，你也要强调讲是因为做两阶动作了，甲生出来的函数，你甲讲二阶导函数、三阶、四阶，以此类推，咱先看一阶导函数，啊，这是安怎来的哦？这其实甲一开始是啥？一开始是物理的问题哦，物理的问题，一开始是物理的问题。哦，跟一个人有关系，对一个人，这个人应该大家都有听过吧？牛顿，有听过吗？对吧？这个人哦，是不是？因为有一个。下日你小学已经都即摆小学课文在有写对无？哦，有一个故事对无？讲伊坐伫个树仔甲一个苹果在对无？对无？叫榴莲天对哦。哦，红果啦，榴莲对吧？天公闹榴莲，对无？哎，是不是叫榴莲天对？哦，对无？所以，因为安尼。所以去啥发现这个的上面叫做地心引力，地球啊，我搞迄无啥事会使出来，是无？是不是？一定有啥物物件对伊作用哦？他就弄这个道理。哦，是无？牛顿对啦。啊，伊为着要解决啥物话咧？解决迄个啥物物体运动啊，哦，迄个过程啊。伊要去解释啊，哦，伊家己发明一种啥物解释的方式，啊，那种方式就是咱头前看的极限，是咱头前看的极限，哦，对，因为一个真简单的想法，你个啊，一般咱你讲平均这件代志，还是讲平均速率，对无？平均速率是啥物意思？啥物意思？你物理拢知影嘛？就是啥物话呢？啥物话？走过的路除以这个什么？经过的时间嘛，哦，对吧？是不是？这样这上面有路径，啊，除以上面有经过的时间嘛，哦，是不是？哦，对无？所以你会当问讲啥物话？你会当问从台南到高雄，哦，你的平均速率对不？哦，
是毋是？也是讲安尼看，你会当问，你1点钟哦，走偌长的路，对无？像迄100米公尺世界纪录是9秒多嘛，快过啊！对不？是不是？所以它的时速是多少？那你讲时速就是平均速率嘛，所以讲100公尺嘛，哦，对不？除以这个什么，换成这个9秒，9秒换成9，换成分钟的话是多少？换成分钟要除以60，换成小时要除以什么？3600，对不？所以若要问伊时速啊，哦，你给他定3万单，不是3万6嘛，哦，对不？是36万。哦。哦，这是公尺嘛，哦，对不？所以你要换成公里啊，是不？哦，对不？它那个啥也时速嘛，这个就是什么？路径长，然后经过了什么时间？你想看嘛？经过的时间可以是10分钟，可不可以是1分钟？可以嘛？哦，它可以是1分钟，可不可以是30秒？可以嘛？可以30秒，可不可以是10秒？可以嘛？可以10秒，可不可以只问1秒的间隔？可以嘛？意思就是讲，这个时间那个经过的时间，你可以越来越短，把它缩得越来越短，越来越短，越来越短嘛，对吧？是不是？0.01秒也是时间呢，是不是 ？NBA 的0.01秒会不会呢？是不是时间？是嘛？哦，对不对？哦，对。所以牛顿就想要尝试说，根据该税工如果这个经过的时间，是不是是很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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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很短？短到不能再短啊！中国字有一个形容词叫做啥物话呢？啥物话？瞬间，对不？目一个你已经困去啊，对不？哦，目一个你王振中困去啊，对不？哦，这叫瞬间，很短的时间。这个时你要怎么解释啊？你要怎么算这个平均速率？对吧？没那省。所以他就引出一个这个什么啊，引出一个这个数学式子，一共呢，对吧？对，这 S 是代表位置嘛，对吧？你在某一个时间的时候，是不是？在某一个时间，在哪一个位置？这个叫做起始的位置。你经过了一段时间，经过的时间叫做 delta t， 用了一个这个符号 delta， 希腊字母三角形，哦，是不是？跟你原来一开始的位置来比较，这样是不是你的路径长，或者说距离嘛？对吧？你从这个位置到那个位置嘛，哦，对吧？哦，然后除以你这个什么呢？经过的这个什么时间嘛，哦，对吧？当这个间隔时间越来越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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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意思就是什么？越来越接近什么？接近什么？零。当然这里只有右极限了，因为时间不会小于0嘛，对吧？所以它只会从0的右边接近0嘛，对吧？他就创造了一个这样的数学式子，该税工，它这个要怎么解释？这个在物理上面是什么意思？所以用的一个名词叫做瞬间速率。哦，瞬间速率就在那一瞬间，那一瞬间是哪一瞬间？哪一瞬间？譬如说8点钟的时候，哦，你的速率是多少？我们当然没有办法回答这样的问题吧？有没有办法？现实上面是没有办法回答这个问题的，除非你什么？除非像现在很进步，那个车子很进步，你就用定速的嘛。那我可以回答你，是不是？我从8点到9点，我的速率都是100，因为我的车子可以定速，是不是？哦，那这样是可以回答你。如果不是的话，我们是没有办法回答，因为什么？你哪有可能一边开车一边帮我看了8点到了没有？我要看一下我的速度哦。但是那个时间是什么？8点立马，是不是？
所以这是这样的意思，他用这样的数学式子来解释这件事，就是说，当时间等于多少的时候，就在那一个时间点，你的速率会是多少？哦，有数学到，这个叫做瞬间速率，叫瞬间。啊，这个式子后来变成在数学上变成什么？我们接下去要讲，这是从物理上面的问题啊，从物理上面的问题衍生出来一种新的运算。哦，衍生出来这个。还有一个人，他纯粹从这个什么，他是从这个什么，纯粹数学上出发的。哦，他在研究什么？研究跟这个什么跟图形有关系的问题啊，就是几何啊。有一个人哦，那人叫啥名？那人叫做莱布尼兹。莱布尼兹，对，这个他在研究什么问题呢？他在研究一种叫做斜率的问题。斜率知道吗？高中啊，国中数学就有了吧？是不是？哦，斜率是指这个什么呢？这个什么？一条直线嘛，哦，倾斜的程度嘛。倾斜的程度，在数学上可以用数字来表达。它怎么表达？你就随便找2点嘛，哦，是不是？哦，这2点的 y 坐标的差距除以 x 坐标的差距嘛，是不是？这一点 y 坐标，这一点是不是？对吧？哦，是。那它意思是什么？这2点的 y 坐标的差距除以这个什么 x 坐标的差距，对不对？这样叫做斜率嘛，就这一条线的倾斜的程度啊，所以叫做率啊，斜率是这样意思哦，是不是？是所谓的程度的意思。那比如说这个，那你这个所谓的不及格比率、不及格率哦，全班60个啊，平均不及格的人数40个，那不及格率多少？2/3嘛，那就是一种什么？已经是什么？被当的人是很多的程度的嘛，是不是？就是这样意思哦，这个率就是这样意思哦，对不对？像这个杨基的那个什么啊 A 嘛，是不是？季后赛是不是？没有打过安打哦，所以那个什么打击率是什么？0，是不是？有这个数字的表达是吧？它是糟糕到什么样的程度嘛？对不对？就是率的意思啊。所以斜率就是在讲的斜率，这个它是一个数字，那个数字在表达这一条线倾斜的程度了，是不是？所以这样斜率是不是越来越大？对不对？到这里斜率我们叫做什么？无限大，哦，是不是？哦，那再过来变成负的斜率，它也是一样哦，也是一样是有倾斜的程度，只是它方向不一样，所以加一个负号，它莱布尼兹公上嘞，莱布尼兹公，他哪说这2点是很接近的2点，那你要怎么解释？哦，这2点是很接近，它什么情况会产生这样子？就是因为按那问题，你一条弯曲的线，线体直线嘛，对吧？它这条弯曲的线，你要怎么形容它的倾斜的程度啊？它有倾斜，它有没有倾斜？有嘛，对吧？它有倾斜嘛，哦，是不是？而且它倾斜程度是有变化的，在每个位置不一样。它这种直线是每个位置都一样嘛，对吧？你是这个嘛是这个，你这个嘛是这个嘛，是不是？但是这种曲线的这种弯曲的线是不一样的，是不一样的。它怎么解释？它就要套用这个直线来解释，套用这个直线。所以你弯曲的线呢，随便2点，这个当然还是一个弯曲的线嘛，是不是？但是如果我们让其中一点越来越靠近这一点，那到最后，当你靠近到
你要多接近就有多接近的时候，请问你这个时候的两点所连成的线可不可以看成是一条直线？意思是说，问了一个这样的问题啊，我们把一条弯曲的线，如果把它切得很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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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很细，那其中的某一段是不是已经几乎就接近直线了，对不对？哦，可以这样子看了嘛？所以莱布尼兹就用这样的方式来解释说，那你要解释这个弯曲的线上面的某一个地方的倾斜的程度，你就用这样的方式，也就是说，让这两点，比如说你要问在这个地方的倾斜的程度，那你就什么把这一点固定嘛，然后你随便找一点嘛，然后让这一点越来越接近这一点，然后去算它的斜率，哦，算它的斜率，当它越来越接近，越来越接近，越来越接近，它斜率是不是 y 坐标除以这个 y 坐标的差距除以 x 坐标的差距嘛？那你看看跟这个事实是不是很像？是不是一样的意思？是不是？是不是啊？是不是一样的意思？你在物理上面，x 轴就可以用时间来表示嘛，啊 y 轴就是什么呢？就是位置嘛。你在某一个时间的时候，它是在哪一个位，就可以用这样的方式来表示。哦，所以可以说什么？可以说是这两个人，这个什么呢？同时发明的这个什么微分学、微分运算，同时发明的微分学，可以说这两个人同时啦。当然你嘛知影，牛顿是够有名啦，这个是后生小辈啦，伊是够有名的哦，是不？但是呢，虽然牛顿是大人物够有名哦，不过他用的符号啊，人不介意啊。流传下来是这个人造的符号，莱布尼兹哦，当然还有其他的人哦，但是流传我们在这一门课里面看到的符号，几乎都是这个人造的，莱布尼兹啊。牛顿造的符号，会当讲人不介的意思就是不讨喜啦，不讨喜，对吧？哦，虽然他是大人物哦，他是大人物，对吧？但是牛顿食老的时嘛是有做啊，做一件做戆的代志的，你敢知影？你敢知？啊？你都唔知啊？你拢无咧看册，无咧看我，无咧读历史，无咧读其他我，你报告啊，对无？知道有这个，知道他的后。拢唔知啊，对吧？个代表你无在阅读嘛，对不？哪位啊？所以，他即摆伫个昆山西站，你讲嘛，生活杂志还袂写，讲你一下。我有时也写，你就加减看，你也是阅读嘛，对吧？对不对？你要强调你家己对咧写，生活杂志有一个的，对吧？袂得个对。牛顿食老的时做一件互人想拢无的代志因为较早迄个时代有啥物个有即个牛顿竟然我若相信有可能的，会当安尼啦。把毋是金仔的物件经过啥物化学动作的，咱变成金，那个安尼大家就免趁食啊，对吧？是不是？即摆会使，有有这头咱变成金哦。会当甲牛屎变转石啊？会当甲牛屎变转石啊？会当甲牛屎变转石？真的啊？真的哦？哎呀，你无去拼迄个啊？还有苏联做的啊？对哦？对吧？牛顿竟然食，老的竟然相信这件代志。为什么？为什么伊会相信？因为比较早老无，因为你以股票啊啥物啊的了解了我几个仔比较早老。今年我也想着这件，今年我也相信讲有可能啊，你看安尼伊家己咧学物理的人对无？是不是？有可能就想嘛知影。
对不？哦，对。所以我们要看的是就是安尼来哦，就是大概介绍一下哦，要看是啥。所以，只要直接我你看这个定义啊，对吧？哦，拄则的是比较咱叫做导数，在某一个地方、某一个时间点的瞬间速率，它是一个数字嘛，那叫做导数哦。所以先去猜一下，对。我简单下。哎。拍到了。好，学一个条件哦。来拍谁拍来我笑。哦，了解这个条件哦。先决条件当然只要有定义的所在啦，它的定义里面的。啊，这个看好哦，看好哦，这个哦 ，A 是一个已知的数字，它是 F 的定义里面的一个已知的点啊。那如果这个形的极限是存在的，可以算出来的哦。德尔塔 x 这是一个符号哦，这是一个符号。你马甲看这是三角形乘以 x， 不是？你安尼它这规个是一个符号，德尔塔 x， 伊是有意义的啦，伊是有意义啊，这个符号是有意义的哦。这个符号通常伫数学上看的这个符号，拢是咧表达一个，拢是咧讲啥物代志呢？讲啊。一种拢是咧讲一件代志，微小的变化，迄个意啊，看嘛，叫啥名嘞？林冠宏嘛哦，你问你当做你比遐困，我可袂认真嘞。啊！你平常是拢伫遐？啊！你个要比什么滚？所有比什么了？我讲迄坐2边，你会当去探店，你先来看卖哦。坐2边是毋是拢倒起来？你会当去店看卖。我袂改变，做侪拢安尼哦。真正哦，你问你学长，你今年学长3年，你会当现在问哦。伊若倒掉，你问学长，你是毋是上无坐2边？对我对。后面是不多。哦，所以你看到这个符号拢是你讲微小的变化量，所以 x 是自变数嘛，所以德尔塔 x 就是你讲啥物自变数的一个很微小的变化量，所以很微小，我们才可以去问这个嘛，让它越来越接近什么？接近0哦。当然这个。那个微小的变化量有时候是一种相对的问题啦。比如说，从1变到1.5，这个变化量不小吧？增加了多少？从1变到1.5，增加了多少？0.5增加的比例是多少？增加了1/2，增加了50%嘛？是不是？哦，增加了0.5嘛？你如果从1000增加了0.5，你有没有感觉？没有吧？对吧？这个时候就是很微小的变化量，对吧？你身躯闹1000块，你即摆会多年看到一个音乐，你敢会想要去甲叫？会啊！你嘛是啊？然后3个。对啦。我叫2个，1个我3个。大我3个咯。好啦。一箍嘛爱叫，一块爱叫。对啦，真的嘞。如果这个形的极限是存在，这条件是安尼。那个公差，我们就称就讲 f 在 x 等于 a 这个地方是可以微分的。
哦，可微分，所以嘛，这两字啊，哦，哦，可微分，就是讲你的蛋糕，你可以去看它很小的这个变化量，字哦，很小的这个变化量，对。它的很小的变化量是跟什么来比较？跟自变数的变化量来比较。这是第一款是函数值的变化量嘛，对吧？哦，两个函数值相减嘛，对，它是一个函数值的变化，它底下是自变数的变化量。哦，自变数，这个意思给两个位置的自变数相减，就是这两个相减嘛，一个在这个位置，一个在这个位置嘛，一个从 x， 一个在 x 等于 a 这个地方，一个在 x 等于 a 加什么德尔塔 x 这个地方嘛，啊，这两个位置相减是不是等于德尔塔 x？ 哦，所以可微分可直接的意思，可以去看它很小的这个什么变化量，或者说变化率，相除就是一种比率，叫做可微分。列蛋糕啊，把它这个什么分得很细来看它，哦。把它分等细来看它哦。算出来这个结果，如果极限存在，那当然我们可以去算嘛。算出来结果呢，就这上面为算出来就是一个数字哦。哦，极限值，这个极限，这个的极限值就是其值哦。它的极限值呢，就这上面为就这。f 在 x 等于 a 这个地方的一阶导数，一阶导数。哦。用这个符号来表达，哦，加个要加你还个实在新的符号哦。哦，安尼一片，哦，这片安怎读到无人知影？prime 嘛哦，哦，这片是安尼读 f prime。所以你按它 f， 哎，哦，对，哦，一篇哦，爱样片嘛，我袂骗的，你学长真正有人做高挂，伊就是拢骗咱的，我无好笑真正，我甲靠阮伊嘛叫，我甲靠阮，伊嘛叫安尼写拢无改变，一直写到学期未结束安尼，我一直想拢无到底是啥物。点啥物原因？真哦。数学符号是全世界通用的哦，人安怎写，咱就对安怎写。这不是只要我喜欢有所不可以。你也不是住哦，你也不是住伫北韩呐哦，对不？这个哦，所以爱样写数学符号，你哦，对不？你话可能会使学白讲，因为若无去用听到，对无？哦，但是这个符号学白写是无好做，因为人会看无哦，人会看无。刚才是不是刘国阳？是不是？这是啥？该跟大家。这是啥？充满了雾臭。这是啥物件？啥物件？哦，唔知等下只是这个动作都是个哦。无更难袂得啦，收咧更难得，这这是外口迄个麦克啊，那个收咧更难啦，是摕去4班3凯老师，突然要他助力，资深啊。
等于细胞3个这个也是2个嘛。哦，这个符号，对吧？一阶导数哦，导数的英文字是安尼啦。你会当去查这个英文字看嘛？你会当去查看嘛 ？The derivative 哦，这个英文字你也去查有这个名，有这个名。哦，所以咱叫导推导出来哦，拖出来啊，台语叫拖出来。哦，拖，对不对？哦，给生物好处。它可微分那个 differential 哦，可微分哦，可微分的形容词啦，可微分哦，这个可微分的还是可微分，错哦，对。所以微分运算，这是一个动作的，微分是这个英文字。微分是这个英文字，哦，这个英文字，对，所以你会当去查这个英文字看嘛 ？different， 你会讲一般人讲啊，我跟你不同嘛，哦，you are different，好了 ，from me， 是不是？是安尼嘛？这是你讲你们跟我是不同的啊，是不？啊，但是这有另外一个意思吧，差距啦，有一个啊，差距啊，是不是？哦，都有这个意思哦，你当去查看哦。哦，恁当然感觉是无共款的，第一年会个无共啊嘛，对不？对不？第二这个常识跟知识个无共啊嘛，对不？是不是？哦，啊无莫讲知识啊，讲常识啊，是无？你个比我较有常识吗？哦，是无？我知影屎一定是袂正着，但是恁可能有人来怀疑。麝香咖啡哦，那个帅。对哦。麝香猫的。哦，这个符号。挂号哦，挂号哦。哦。对哦，所以比如讲，麝香咖啡。比如我现在写一个，比如讲，我现在写一个简单的函数，比如讲这个函数，这个，哦，2x，在3这个地方一阶导数是必有，还是讲在-1这个地方一阶导数是-2。你也讲老师是安怎算，就去算这个，算这个嘛。它这个极限就是我们前面算的。哦，分子分母的极限都是0，我们需要用到因式分解或者什么开根号，是不是？罗必达阿贝嘎哦，对吧？是不是？哦，所以比如说我们要算这个啦哦，我一算哦，我一看讲是不是跑点去找那个极限。x 平方在3这个地方的一阶导数为什么是6？啊，可是这个定义式子哦，咱来看嘛。哦，对吧？因为安尼嘛哦，就是这个运算是咱来看嘛哦，是吧？你即摆安尼嘛哦，你看是毋是6？你看好，你继续写落来看。这是啥物意思 ？f 这个函数自变数用3加德尔塔 x 等于啦哦。啊，迄个函数形成啥物关系 ？x 平方嘛，自变数的平方嘛。较紧啦，今仔那个需要得快乐1分钟。哦。哦。不是说可以2个礼拜左右。哦，
所以变做痛苦的那一种。啊，这是不是分子分母的极限中值零？啊，你是讲这边要做那个因式分解嘛？哦，对吧？就是 a 平方减掉什么 b 平方嘛？哦，对吧？所以当因式分解变做 a 加 b 乘以什么 ？a 减 b， 对吧？是不是？啊，下骹无叮当嘛？哦，是不是？啊，加什么？德尔塔 x， 对吧？德尔塔 x 那约分掉嘛？哦，对吧？所以变做所以变做我写到慢的了。会变做6加德尔塔 x 乘以德尔塔 x， 底下又除以德尔塔 x， 对吧？所以可以看到德尔塔 x 约分掉了，就是变做安尼。哦，是安尼。哦，安尼偌济？安尼就是6，就是安尼。哦，是安尼。对吧？哦，这个是用定义，用那个定义式子来算导数。啊，你也讲哦，老师啊，那真正要算导数，就要安尼做啊，那个表演大概拢依这些都能面。我们会有这个所谓的什么呢？会有那个微分的公式，它可以帮助我们来算导数啊，对吧？哦。